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这一个来自 Brand Queens Perfume Jewelry 的项链。这个它的饰品呢，就是可以放那个香，放毛球，然后放香精下去，让你戴这饰品的时候也是会香香的感觉哦。今天就要为大家介绍几个款式，而且呢，现在这个款式还有做着那个特别优惠，就是说。你们可以选那个 classic 的款式呢，就会优惠178，然后就一套这样子来的，就可以送给你的女朋友啊、妈妈啊，或者是朋友的一个闺蜜的那些礼物这样子，这样一套是还有那个韩式小花可爱哦，还有那个毛球，就是这样子。现在会做这的优惠就是178块这样子一套。好，今天就让你们看一下那个项链的款式。我就先介绍那个 classic 的普通款式，就这个第一粒。这一粒呢，它是有那个星星的，你们看有那个星星，它的那个款式是有星星的。然后你们放那个毛球进去的话呢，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。你看它这个款式，这边的框是有那个星星的，然后呢，它的项链就是这样，这个还蛮长的，就是可以吊到这个长度，就是说你不只穿这样子的衣服可以穿，即使你穿那个 T 恤，配上去也是蛮好看的。然后呢，第二个款式就是这样，它的纹边是这样子的，就是我已经放毛球在里面哦，你们可以看得清楚吗？这也是跟刚才一样的，这也是那些属于 classic 的款式。然后这上面有一颗钻石，这个蛮好看的，这个也是有配钻石，刚才那个跟刚才那个一样。然后第三个呢，这个款式它的链子比较粗，你们看到吗？它链子是比较粗的，这也是蛮长的，可以直接这样戴上。这如果说配那些 T 恤的话，超好看的。然后这个的纹边呢，就是有那个 love 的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它的纹边是 love 的。你看，送给女朋友超浪漫的。然后呢，我再介绍这一个，它的纹路是这样子的，好像有那个数字这样子，一条一条这样子分叉的。这个也很好看哦，看到吗？这些都是比较 classic 比较普通的款式，有些人就不爱太过复杂的话，你们就可以选基本这样子的款式，就蛮好看的。因为这些款式就蛮容易搭配，所以你们就不用说担心有什么穿的会不搭之类的。之后呢，比较 classic 的款式，这款它比较短一点，这款它这个是有那个刺，然后第三的款式就是这个有那个刺旁的，你们看它的纹路吗？好好看哦，这个还蛮 best seller 的，这个就这个蛮多人询问的，因为它其实款式也比较简单，然后它就多一个刺旁，感觉就比较特别一点。然后呢，你这样子开起来，打开它，放那个毛球下去，你们就可以点那个香精。通常是这样子，你可以大概点一两滴那个香精的时候，看你们自己个人喜欢啦。然后你就可以把它关着，这样子就可以啦。这样子你戴着的时候，你除了你自己闻到香香，其实身边的人都会闻，都会嗅到这个味道。然后同一个这个款式呢，就会有金色。给你们看一下这个金色的款式，也是很好看哦。他们的链都是这样子的，这个蛮幼，它的链不会说很幼，但是穿戴下去还蛮斯文的，蛮好搭配。然后它的纹路也是这样子，跟刚才那个银色是一样的。然后这就是金色，其实戴下去还蛮出众的，这样子配。之后呢，还有这款就好像那个韵舞的那个形状这样子的，很特别哦。这款看它开的话是从这个旁边这样子打开，这样它就可以放这个毛球进去。你看它的纹路很特别，看超可爱的。
这款也是蛮多人喜欢的，因为它很特别一个。你看它的路这样子。好，之后呢就介绍这个，这个我自己本身就很喜欢，因为我自己喜欢那些亮亮的东西。你看这个，它这边上面就镶满了钻石，无论是这个框还是这个边框都有那个钻石，上面也有。然后最特别就是它在这里呢，它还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设计，所以呢，当你穿衣服的话，它就特别一个这样子的设计。等一下，我把这个拆起来先，再给你们看这个。这个设计它就是这样子，当你佩戴的时候，它就这样刚刚好，长度也很适中。我超喜欢这个的，你们看。然后呢，再接下来呢，我就介绍你这个。等一下，到这个，这个就是像刚才那个金、那个银色，但是这个是金色。它这个它也是一样镶满钻石，但是它是金色。它这个纹路很特别，它是一粒一粒的都是亮亮的钻石，就配上去，哇，你看超好看的，都是一闪一闪亮亮这样子的感觉，看到吗？然后也是一样，这样子打开毛球放在里面，直接把它取出来。如果你说你不喜欢那个毛球的颜色，可以把它取出来。是不是也是很好看？之后就为你们介绍这个花花的款式。看这个白花上面，看这白花上面呢，它都是那个钻石，超好看的，都是钻石，钻石一粒一粒的。然后它项链也是这样子，很优雅的一个搭配。之后也是介绍这个花花的。这个我也是很喜欢，因为我最喜欢这些亮亮的，看。然后它这个花花很抢眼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们喜欢那种素色的搭配，黑色、白色的衣服，你们配这个就很好看。然后还是一样，它五颜六色的花，上面中间都是佩戴着钻石，就很好看。然后这就有一个那个水晶这样子佩戴。然后呢，就到介绍 Love 的款式了。你们看这个 Love。这个金色的了，我把这个毛球取出来先，看，是不是很漂亮？它在中间就有钻石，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纹路，都是用 love 组成，它四个 love 就好像变成了一片四叶草，然后中间就有一个钻石，这样子，好看，对吗？之后就介绍这个银色的 love，这个 love 呢，一眼看下去很多人就很喜欢。其实它不会很大力，然后你们不要问我是不是很重，一点都不重，一点都不重。它就是感觉不会有任何压力，你佩戴的话，然后它这个纹路它就有这样子的一个 love，很多个 love 加起来的那个纹路，很好看，对吗？之后就介绍这一个。这个我觉得很不错，就是它感觉就有那个修长的感觉。如果说你穿一件黑色的裙子，你这样子配搭一个修长，这样就感觉看了你的身体很修长，就很好看。然后它这个纹路就是这样子的，你可以看它的纹路，看到吗？看它的纹路就很好看哦。就这样配搭下去，如果这穿整件的套裙配上去就超好看。最后介绍这个比较特别的，就是刚好我身上就会戴着的。这个戴的方法就很简单，就只是需要这样扣。而这个的特色呢，它就是这样子，它这个扣这样子，你看很特别的感觉。然后它也是一样，这个也是可以装那个毛球在里面，它这样装下去。超可爱的，你看这个我本身就很喜欢，因为感觉很特别嘛。然后它的纹路是这样子的哦，拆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纹路是这样子的，看到吗？很特别的一个三角形，好像那个冰淇淋的那个扣这样子。之后呢，再加一个这个，也是跟刚才的一样，
它的纹，它们的纹路就有点不一样，就是那是一条一条这样子的感觉。然后这个呢，它就不一样，很像那个 Pandora 的扣这样子，它的扣就是这样子的，这个戴下去会比较斯文一点，可能刚才那个人家会觉得有一点粗鲁，不过我会蛮喜欢这样的设计。最后呢，我跟大家介绍这个我最喜欢的款式，它是这样子的。如果你买这个，它旁边就会有镶钻石。然后呢，如果你买这个的话呢，它给的就只是这个毛球，它是比较扁的，它是一个扁扁的一个类似棉花的东西，这样很刚好的放进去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你就可以直接这样佩戴，这个蛮戴上去蛮好看的。就感觉很帅。我们看一下它前后的纹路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后面呢就没有钻石，这是它的背面。然后它的前面呢就是有那个钻石的哦。然后它的纹路就是一个类似花朵这样子的感觉，啊，很好看哦。所以呢，今天要总结一下。跟大家说，这个月的优惠就是一套，整套这个178块就一盒，啊，不用弄出来了，整套这样子的一个 set 才178，非常非常的划算。你们可以到这个 Brand Queen Perfume Jewelry 的这个。Facebook page， 他们里面有很多款式可以选择哦，所以你们可以到里面去订阅观看，谢谢。最后顺便强调一下，这个，这个其实是一张 warranty 卡，然后它上面就有的写着，有教你们怎么样的使用方式，保养方式，还有它有一个还有 warranty 啦。就是说它可以保价，你们说如果有问题啊，要修理啊，全部都会在这样子上写明，写得很清楚，所以你们就要尽量去保护它，照顾它，因为人为的疏忽是没有保价的。所以呢，你们可以自己到那个 Brand Queen Perfume Jewelry 按赞之后呢，看一下他们的优惠哦。